我想我们从情境这一块，我们第4天的课，第4天的课呢，我们是放在活动设计上。那可是这里面我们有几块东西我们要先讨论。第一个讨论失控，为什么这个课程会失控？让我们的很多讲师们知道什么状况之下失控，做失控了以后该怎么处理。当然这是一个摘要，所以说只是一个概要，可是后面我们会讲里面的处理方式。首先我们来看，在这个失控里面有哪些状况失控？同学们常常怕的第一个会问下去很冷淡，没人回应问题，对不对？还有一个就是上课拼命往后坐，对不对？还有一个就是说上课上到中间可能有人突然进场，对不对？那更惨的是下午突然又有人离场，对不对？老师的打击，身心受到很大的伤害，对不对？那还有就是说下面有人一直跟你吐槽，丢问题给你，这都是老师最头痛的问题，这些都叫做失控。这种失控，然后我们会针对每一个问题怎么回应，怎么回应。有些同学是属于那种很强势的，跟老师要答案，不会马上枪就掏出来。还有一种是什么？他无所不知，你不管讲老师我知道，这也很累，对不对？还有一个就是什么都是是，那这很头痛。还有一个就是什么都不知道也很头痛，对不对？所以你看，很多这都叫做失控。失控这里面有很多种，譬如说用反问、充电、放电、存在价值，这是我一个摘要而已，心得摘要。可中间有很多手法。那当然我们这里面有滚动的是一些很多手法来带滚动当然有很多东西让它很热络的方式有很多的手法然后当然我们也有很多用细读的设计的方式所以说在这里面滚动跟细读这2块是我个人的专业我在这方面很强，然后我可以让我的课走得很热很嗨，我可以有很多用滚动式的跟细读式的手法我可以变得很热很嗨。好，那当然这个活动教学这里面我们绝对不是为了活动而活动我们是为了什么？课程让同学学到的东西能够做，才设计这个活动。所以这里面是做中学，学中做然后这里面最重要，市场上今天其实不缺活动，随便活动就是一本书。最难的是这个活动做完以后，带给同学启发些什么东西。我们在这里讲的是启发。我们不是让他强迫，所以启发是同学可以有不同的选择学到的东西同学们会选择他要的维他命可是你怎么样启发他越深，然后同学们觉得越有感触，这里面你就要观察同学们整个活动中间他的 body language， 他的表情，团队的成型，以及最后讨论的结果和整个行动的采取行动的运用，最后跟我们最后期望同学的行动的差异，然后中间的变化以及中间所有的过程，这都是我们活动设计很关键的这也是市场上目前很缺乏的大部分的活动都很嗨只要有竞赛就会嗨可是做完以后又很热闹，然后同学们觉得这些课很好玩，那主办单位常常也很高兴主办单位说哇同学高兴我就高兴，对不对？那可是很少人会想到说，第2天早上起来，昨天老师好热闹，对耶，泡泡破了以后呢，我好像没学到昨天好像做完以后，大家昨天那一天好像是玩可是好像没学到什么这是一种老师。还有老师是课程在嗨的时候呢，启发得很深，他注意到每个同学们讲的话，同学们的活动，同学们的行动，跟你要叫他学的东西，你希望老师期望的东西你看同学们有没有带到，有没有画上等号，这是我们要注意的东西所以我们活动的顺序以及什么活动的选择，以及活动的执行，以及活动的启发我们在过程里面我们要想到感动的是什么东西，他有什么想法，他觉得什么东西是他学到的，他这些东西用在工作上可以用在哪里，我们都要很深的切进去。最后用在工作的哪里？我随便讲，用在简报技巧的谈判的哪里？谈判最后人家给你的问题，你觉得很难回应，又是你没做好的地方，刚好今天又是一个有利标的比赛，不能够在这里导电的地方，怎么样能够顺利脱身？如果同学们有这个题目的话，这课程就是成功。如果课程最后他发现的应用是一个模糊的应用，这课程是失败的。所以整个情境力，我们这里面讲的情境
事实上是情境最后的活动的启发，如何能够让它启发，这是关键。谢谢大家。